不知道大家都有没有听过 Pixel 6 Pro 这部机，过去用了它来做主用机一段时间，究竟这部机好定不好用呢？今天跟大家看看。大家好，我是 Wallace， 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多关于手提电脑、平板电脑和手机的资讯，记得按个订阅键，按旁边的钟仔，一有新片的时候就会通知你的了。Pixel 6 Pro 的設計和本身 Pixel 系列是很不同的，今度採用的亮面玻璃 Gorilla Glass Victus 機背設計，看落個樣是不差的，它的鏡頭組完全不掩飾地放在上方，整條巴咁樣好像雷射眼或者是日本拖鞋。不過它這個設計都算磨鞋的，望望下又不算很突兀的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它這樣做的好處是，就算它有 camera bump 都好，都不會造成搖搖板效應，還可以用它這個雷射眼頂起部手機在台面用，這個位置我覺得挺有心思的。以这部机的大小和电量去看，这个重量我觉得很合理，拿上手刚刚好，也都不会有头重脚轻的情况。这部机是没有跟mount贴给你，由于它是弧边的设计，好像 Note 20 Ultra 那种，如果想去黏mount贴的话，就要比较难找到一个很 fit 又很好用的mount贴了。如果找到的话，就欢迎在留言区那里分享一下，我自己亲手去试一下啦。解锁这部机支援光学屏下指纹解锁，它的解锁速度就不是很快的，有待改善，我觉得。当然新 update 了 software 之后好了的，但是就都是有些影响体验，我觉得。这部机在香港区没得行 5G， 只是得 4G， 所以上网速度是会慢一点的。至于它的 4G 速度是怎样，我用 CSL 同样在 5G 网络里面，在同一个地方用它和 Xperia Pro I 去比较一下速度，慢就慢一点了。不过如果你出街在你一般看下片覆下 message 的话，不用担咁多嘢的话，都不会造成很大问题的。另外它是没有 VoLTE 的功能，当你打电话的时候它会变成 3G 的，是上不到网的。如果 care 这方面的话就要注意了。荧幕是一块 6.71 寸 AMOLED 荧幕，解像度 3120×1440， 比例 19.5:9，支援 120Hz 屏幕刷新率，同埋佢係 LTPO 設計，即係好似 Apple 咁樣會就住你做啲乜嘢去幫你調節熒幕刷新率。熒幕都係依家旗艦機嘅標準，影像質素係唔差嘅。不過如果同 S21 Ultra 去比嘅話，佢會相對上係暗少少。佢嘅黃色色通同 S21 Ultra 相比係會冇咁 sharp， 佢嘅綠色都冇 S21 Ultra 咁鮮豔，睇片嘅畫面表現係會舒蝕少少嘅。呢度俾大家睇下啦，大家又覺得點咧？歡迎喺留言區嗰度講下嘅。它的雙曲面屏設計令到它的螢幕全屏體驗更加好，我自己覺得啦，雖然很多人都不喜歡這個設計。星質這部機是雙喇叭設計，整體音質表現都挺好的，低音表現都很不錯，不過如果真的拍起來比聲量、聲音分離感、空間感等等都還未及 S21 Ultra， 這些位置我覺得可以繼續改善的。镜头，这部机有一个5000万像素主镜头，一个4800万像素支援四倍光学变焦远摄镜，和一个1200万像素超广角镜。今次拿 iPhone 13 Pro 和 Galaxy S21 Ultra 去比较一下它的拍摄效果啦。日拍表现来讲，一般而言是很出色的，同两部旗舰机表现很接近，没 S21 Ultra 那么鲜色，不过色水就不会很兜的。它的拍摄 AI 运算都可以说挺好的，调色整体会偏绿一点，如果不喜欢绿色那么出的话，可能这部机就未必适合你了。动态范围也都很出色的，在逆光场景下它保留到的暗部细节比较多，同埋啲色都是最出的，整体 HDR 运算都是很出色，远处的细节保留都是做得比较好。调色和 iPhone 相似，都是偏暖色调。接近日落时间 ，S21 Ultra 会见到 color banding， Pixel 的色调会比较接近肉眼睇的效果，日落感是比较出的，暗部的细节亦都比较出色。如果计埋主摄镜的人像表现，你会见到 Pixel 6 Pro 的面部轮廓是比较突出的，肤色都挺好，不过就冇 iPhone 咁自然啦。同埋佢嘅轮廓会出到觉得味精感比较重的，这个位置就要看看你喜不喜欢了。人像模式来说，如果我是单独去拍的话，它的运算算是最准确的了。S21 Ultra 相对上容易失焦，而背景虚化效果表现都很不错。拍出来的人像相 Pixel 6 Pro 我自己觉得挺漂亮的。这部机的1100万像素自拍镜影像质素都是相当不错，光暗位平衡，肤色都自然的。
夜晚的表現就好過 iPhone 不少的，我覺得一來清一點，二來膚色好看一點，雜訊都少一點，我是挺滿意的。咁當然我 key 走曬啲樣，冇計啦，佢哋唔想出樣嘛。低光環境下，佢嘅暗部細節保留會稍微好少少嘅，亮部亦都壓得住唔爆，雜訊亦都比較少。極低光嘅環境下，三部嘅表現好接近，可以影到好光，而張相都係好 sharp 嘅。拍片表現嚟講，整體曝光同穩定度都係比 S21 Ultra 好，而膚色都係相對上自然啲，拍片效果其實都幾出色嘅。只係同 iPhone 相比嘅話 ，iPhone 喺拍片功能同埋膚色表現會再出色啲。低光下嘅拍片表現雜訊都多嘅，不過佢嘅曝光能夠對住人像控制到係一個比較理想嘅範圍。不過值得一提的是，很多手機現在都有的功能，例如專業模式等等，通通都沒有。它的操作像 iPhone 的，沒什麼客制化的選項，所以如果傾向很多東西要自己設定的話，這部就不太適合你了。所以我的結論是，這部機的拍攝表現真的很出色的，它的 AI 運算在相片處理上面的表現很好，它的夜拍表現我都覺得非常之好的，而我會希望的是人像膚色的調校表現再好一點，令到它看落再自然一點，拍片表現都不錯的，穩定度都算好啦。效能上，這部機用 Google 自家製的核心 Google Tensor 12GB RAM， 跑分的表現是會差過 S888， 不過它的圖像表現是很出色的，這張 chip 的圖像運算效能完全是體現在它的拍攝效果上面，還有 Google Pixel 給的一些 AI 功能，例如可以幫張相去除背景物件等等的功能，雖然這個功能 Samsung 都有。另外的是 Google Lens， 你可以透過鏡頭拍那塊東西在上網找相關的資訊，還有一個功能就是在相上面揀字 copy 出來用，還有翻譯、找地點、找餐廳等等，這些功能其實真的挺好用的。而這部機的打機表現，普通的 game 就一定沒問題的，但是如果你要玩要求高一點的遊戲，都會因為發熱而影響到效能穩定度。測試繼續用原神，頭10分鐘內都會見到40-50fps， 不過之後就開始跌到20-30了，所以整體效能上表現都不算很出色和很穩定的，發熱量都大的，打機表面溫度大概40度多一點，還要現在冬天，手機是明顯暖一點的。不過它在日常用的話，我是完全 feel 不到它變暖的，當然是因為其中一個原因是香港沒有 5G， 所以其實差不多了。電量是 5,003mAh， 電量和續航力都是旗艦機的層次，由於它暫時在香港只有 4G 沒有 5G， 所以它的電池耐用一點是絕對不出奇的。我就用這部機點都夠用一天，至於日常的耗電測試，這裡給大家參考一下。充電這部機都支援 30W 有線充電和 23W 無線充電，由於它沒有搭過充電頭給你，所以我隨便拿了一個來測啦。充電速度來說都還好的，數據就給大家參考一下啦。這部機我覺得最好用的是它的界面，它的界面這隻綠色我覺得很漂亮，整個 background 主題用落我覺得是挺舒服，還有它會根據你的主板面牆紙去調校它的主題顏色，轉了另一個牆紙都好，調色我都覺得挺漂亮的。另外它的轉程式和操作的動畫是很不錯，用落加上它的 120Hz mon 用落很 smooth 啦，雖然我一開始要一些時間習慣它的操作模式，還有一些 Pixel 獨有的功能是真的可以講講的，平時上網的時候遇到網站不給 copy， 或者是相片裡面有些字想拿出來用，它有一個很方便的功能就是開工作中心，它直接可以幫你選字 copy， 這個功能很方便，也都很喜歡的。我經常要在 Price 那裡拿機的 model 名之後再 send 給一些人，因為都有些人問我手提電腦怎麼選的，咁呢個功能其實我真係覺得方便好多囉。佢嘅 AI 橡皮擦功能嘅準確度都高嘅，攞嚟去除相片背景物件都好用。另外值得一提嘅係佢嘅震動摩打 feedback 都幾好嘅，用嚟打字同埋日常操作我都覺得係幾舒服啦。呢部 Pixel 6 Pro 我自己覺得其實真係幾好用嘅，有曲面屏我覺得好用啦，拍攝質素好啦，界面操作好啦，自己 Google 嘅原生 AI 功能好啦，整體嘅體驗都係一部好唔錯嘅手機，只係佢嘅熒幕、聲質、根基冇俾 mon 貼、效能同發熱等等，令到佢仲未成為一部最好嘅手機。不過整體嚟講，我都好滿意㗎啦。不過香港水貨依家買都唔平咯，我都買咗8000幾啦，8000幾值唔值得買一部冇 5G 嘅手機？大家自己考慮啦。你又點睇呢部機呢？
欢迎留言嗰度话我知嘅。最后记得订阅我嘅频道，再揿埋隔篱嘅钟仔，有新片嘅时候咧就会通知大家噶啦。我系 Wallace， 我哋下次见，拜拜。